高雄巨蛋前，一群穿着运动衣的女孩子拿着募款箱，她们是阳明国中女子手球队的球员，正在为出国比赛募款。谢谢，加油！谢谢。民众拍下这一幕，放上社群平台，希望大家能够多多捐款帮助他们。阳明国中不管是男子还是女子手球队都相当有名，在国内大小赛事中不是第一就是第二，打遍天下无敌手。2019年男子手球队也曾经代表台湾到丹麦乔林兰参加国际手球分龄赛，以11战全胜的战绩抱回冠军杯。这次换女子手球队7月要到瑞典哥德堡参加国际手球分龄赛，但北欧物价昂贵，一个人的旅费十几万跑不掉。总共有8位学生以及一位教练随行，预计大概2个礼拜左右。疫情后的这个经费来看，大概10多万是跑不掉的。其实男子手球队之前出国比赛就曾经上街头募款，这次女子队也是比照办理，家长都有在后头陪同。校方表示，街头募款可以让学生感受到钱得来不易，会更加珍惜认真比赛。教育局会出部分的经费，我记得是25000了哦。那体育署也会出15000。那不足的经费当然就是学校跟家长啊，跟社区大家一起来努力。那其实他们筹募经费事实上严格来讲没有很多，但是家长就觉得要让孩子感受到不是大人都应该要帮他筹好，让他体会到得来不易，自己的梦想自己完成。学妹们期盼复制学长的路，出国圆梦，抱回冠军。民视新闻谢耀德、陈子平高雄市报道。